狐狸猫之前推动装满书的书柜时，原本推得很辛苦，但他发现把一些书拿下来，减少书柜的重量后，就能越容易推动书柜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因是减少书柜重量，会使地面给予的阻力变小，而这个阻力就是摩擦力。这时，狐狸猫想到了一个问题。当狐狸猫感到困惑时，小树蛙跳了过来，因为它知道答案，让它来为狐狸猫解惑吧。还记得我们之前说过，把物体表面放大来看，表面是凹凸不平的，而柏油路相对于瓷砖是更粗糙的，所以它表面的凹凸就越多，越容易与物体表面的凹凸牵合，造成比较大的摩擦力。狐狸猫听完后表示，这样解释挺合理的，不过有办法用实验来证明小树蛙说的是对的吗？小树蛙回答，用弹簧秤跟木块就可以咯。只要将同个木块分别放在粗糙砂纸、光滑垫板和桌面上，接着拿弹簧秤勾在木块上，缓慢地增加施力，当木块移动的瞬间，读取弹簧秤的读数，就可以知道它的摩擦力大小了。从弹簧秤读数来看，在砂纸表面上拉动木块时所需要的力最大，而在光滑垫板上的拉力最小。砂纸是三个平面里最粗糙的，摩擦力最大，垫板是里面最光滑的，摩擦力最小，即可验证我们刚刚的想法，越粗糙的表面造成的摩擦力越大。狐狸猫听了好开心，的确像小树蛙说的一样，看来微观的理论模型是有办法跟实际数据结合的呢。小树蛙赞同狐狸猫的话，并想考考它到底有没有理解摩擦力的概念。狐狸猫当然知道，拉动同一个物体时，弹簧秤显示的读数越大，代表物体表面与接触面之间的摩擦力越大，需要施更多的力才能拉动。狐狸猫真棒，小树蛙帮他拍拍手，接着说，狐狸猫，你知道摩擦力其实是有分类的吗？一开始我们施与外力拉动木块，木块与桌面间产生摩擦力，此时木块保持静止，外力与摩擦力的合力为零，我们称此摩擦力为静摩擦力。依据先前实验绘制成的弹簧秤读数与外力关系图来看，当外力增加时，静摩擦力也会增加，但木块仍保持静止不动，直到木块移动的瞬间，外力大于静摩擦力，我们称此时的摩擦力为最大静摩擦力。那狐狸猫，你觉得物体在移动时和移动前的瞬间，哪个时候所受到的摩擦力比较大呢？狐狸猫想了想，应该是一样的吧。感觉移动前的瞬间和移动的时候所受的摩擦力相同，差别只是物体有没有运动而已。然而，可不是狐狸猫想的这样哦。当我们拉动物体的时候，会发现弹簧秤的读数会略低于移动前瞬间的读数，而物体在运动过程中所受的摩擦力被称为动摩擦力。动摩擦力特别在于，不论外力大小，大致维持定值，并不像静摩擦力一样会受到外力大小的影响。因此，我们拉动物体后，就可以花比较小的力持续拉动物体。狐狸猫又问，那动摩擦力也同样会受到接触面的不同而影响大小吗？小树蛙回答他，会哦，动摩擦力的大小也会因为接触面的粗糙程度而有不同的大小。就好比我们打篮球，篮球滚出球场的时候，从原本的水泥地滚到草地上，当滚到草地上没多久，篮球就会停止下来了，这是因为篮球在草地上受到的动摩擦力比较大的关系。经过小树蛙的解说，狐狸猫对摩擦力的观念
已经全面了解了。关于摩擦力的观念，狐狸猫已经了解透彻了。大家一起来复习今天所学的内容吧。接触面如果越粗糙，物体所受的摩擦力会越大，而静摩擦力是静止时物体所受到的摩擦力会随着外力增加而增大。最大静摩擦力是物体即将移动的瞬间，静摩擦力达最大值，动摩擦力则是物体在移动时所受到的摩擦力，不随外力改变，维持定值。最后来动动脑，想一想，假如有个重500公克的木块平放在桌面上，测得最大静摩擦力为200公克重，而将它直立靠墙，使木块不落下的话，墙壁需要产生多少摩擦力，并且是朝哪个方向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哦。